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的伟哥影视说。今天我们将继续《盗墓笔记》讲的啥的第23期的内容，人面鸟，口中猴。在上期节目中，我们讲到了为躲避蒙古人追杀而逃到云顶天宫地下世界的东夏国的故事。在东夏国亡国的几个因素里，其中一条就是他们曾遭到了人面鸟的攻击。那么人面鸟到底是什么？本期节目威哥将为大家揭开这个谜底。首先，关于《盗墓笔记》小说里的人面鸟的原型，其实最早来自《山海经》和中国东北长白山地区的民间传说。这里的先人们将这种鸟作为自己国家的图腾，并视为祥瑞的象征。但其实这就是人们对这种鸟的恐惧。这就好比同样作为图腾的白虎和黑熊，这些都是以人肉为食的凶猛野兽，但是最后他们都成了这些先民崇拜的精神象征。当然在西王母国也有类似的图腾，只不过西王母国的图腾是虫、蛇和鸟，虫就是尸鳖，蛇就是黑毛蛇，而鸟就是这种人面鸟。这也就是说，在西王母国的陨石矿的深处也有着这种人面鸟，因此西王母国和东夏国的先民们都把这种吃人的鸟作为自己国家的图腾。此外，在西王母国云顶天宫和七星鲁王宫里出现的这些恐怖的生物，都有着人为制造的痕迹。比如说，在七星鲁王宫的尸洞水道里发现的一种特殊的尸鳖，其尾部就有着人为打造的青铜铃铛。与此同时，尸鳖和人面鸟都被人为的改造成了有着共生系统的生物。这些被改造后的生物都盘踞在当年陨石坠落过的地方，守护着陨石和青铜门的秘密。这些人面鸟，它们的头部有点像猴头鹰，但其实人面鸟都是瞎子。在黑暗的洞穴里，它们像蝙蝠一样靠着声波来辨识物体的位置。它们体型巨大，而且有着锋利的爪子。然而真正恐怖的地方是它布满獠牙的血盆大口里藏着一种长得像猕猴一样的生物。这种猴子的行动非常敏捷，而且全身都没有皮，浑身血通通的，而且这些猴子都没有嘴唇，锋利的牙齿就直接露在外面，异常的狰狞。另外，这些猴子的脖子上都挂着一个和七星鲁王宫的尸鳖一模一样的六角铃铛，而且这些猴子似乎就是长在人面鸟身体里的一种器官。当人面鸟捕捉并杀死猎物后，就会吐出这种猴子，让它们对猎物进行撕咬吞食，然后这种猴子再回到人面鸟的口中。人面鸟就是靠着这种猴子排出的粪便而生存，因此它们之间达成了一种特殊的共生关系。此外，这种猴子和人面鸟都可以同时对猎物发起攻击，因此这种生物具有极强的攻击性。当年的东夏国正是在探索云顶天宫地下世界的时候，不小心闯入到了这些鸟的巢穴，惊动了这些处于长期冬眠之中的人面鸟，因此遭到了灭顶之灾。在数量庞大的人面鸟的攻击下，强大的东夏国也只能退守到地下世界的城池里苦苦支撑，所以大部分的东夏国的子民最终还是成了人面鸟的食物。后来吴邪一行人在行进到人面鸟巢穴的附近时，发现了在青铜铁链上，在幽深的谷底都堆满了密密麻麻的东夏人的尸体残骸，而这就是东夏国几十万居民突然消失的原因。人面鸟作为地下宫殿的守卫，攻击一切靠近青铜门的生物。他们是青铜门的建造者，创造并遗留下来的最强生物武器，世世代代守卫着云顶天宫，守卫着青铜门的秘密。好了，这就是人面鸟的故事。有喜欢盗墓笔记的小伙伴们可以关注一下我的频道，同时也欢迎大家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和素质3连击。各位观众，我们下期再见。